准时出发。火车呢，现在开往阿姆斯特丹，也就是荷兰的首都。我们到那里走走看看。到了阿姆斯特丹的火车站。从 Central 出来之后呢，就来到这里，然后现在要坐去对岸。看，走在海中央的。在我身后就是阿姆斯特丹 Central， 它的总火车站。我刚刚从那里下了来嘛，然后呢就搭了这个渡轮，只需要差不多30秒就到了对岸。可以看到有3艘的渡轮，所以不需要等太久。对了，而且不需要付费的，因为我就在那里上的船嘛。就想找一个 ticket booth 买票，给人家推着就上了来。可以看到这里有人在荡秋千，那里也是阿姆斯特丹最高的秋千。来到阿姆斯特丹，我们就要体验一点不一样的。今晚呢，我就住在这一艘船上面。21号。来到我今天住的酒店了。其实今晚我住在一艘船上，所以会是一个很特别的体验。而且它每天呢还会停靠在不一样的码头。今天应该不需要做 room tour 了，因为转一圈就看到完。这里还有一个洗手盆，然后这里呢就是我的船了，然后这里还有一个窗口，可以看到外面的景观。在这里还有一个很小的书桌。整间房就是这样子了。今天我住的是单人间，然后厕所跟洗澡的地方就在我的门外面。这里还有一个小衣柜呢，可以放行李。看看外面的景观。在那里呢，就有阿姆斯特丹 Central。今天就住在这一艘船上了，也不打算在房间里面多逗留，立刻冲个凉，然后到 City Center 那里走走，来看看它的厕所跟洗澡的地方，就是这么样的一个空间，洗澡的。冲好凉，从船上下回来。现在呢，我们到 City Center 走走。庆幸只是住一晚，因为它空间不是太大。而且洗澡的地方呢不是太舒服，但是将就的话住一晚是可以的，当做一个不一样的体验嘛。还挺多人钓鱼的。关门了，要等下一趟。下一趟其实也过来了，我又过来搭船了。又过到来了。我身后全部都是脚踏车。阿姆斯特丹的建筑也太好看了吧！这一面呢，古色古香的，
其实就是阿姆斯特丹的 Central， 它的火车站，它跟它另外一面呢完全不一样。现在来吃荷兰排名第1的薯条，它还有24种的酱料可以选择。有没？One with ketchup, one with garlic. Pepper stick ketchup, something like that. 12 euros and 40 cents, please. Thank you. There you go. Thanks. 荷兰的薯条，它是炸2次的，所以比较脆。你看，现在已经10点半了，大排长龙。好好吃！我要了一个 all log， 也就是 peanut sauce。它除了 peanut sauce 呢，还有 mayonnaise。然后还有生的洋葱，这里呢是一个网红的打卡景点，在 Instagram 上面可以看到好多人都在这里照相。现在有灯了，还更漂亮了。可以看到这些建筑物在水上的倒影。我叫的是中的，已经是非常大份了，可以2个人 share。现在我自己一个人吃呢，吃得非常饱，可能大份的可以3、4、5个人一起 share 吧。这里卖好多吃的。Pizza、waffle， 甜的、咸的全部都有。这个方向就可以去到红灯区了。我身后那里人山人海，可以看到红色的灯，这里就是荷兰著名的红灯区。尚德街有一个华语名字的街道。11点钟的阿姆斯特丹，本来今天计划要多吃几样东西的，但是那一份薯条呢就已经非常的饱了。荷兰的大教堂。现在已经晚上11点半了，街道上呢还是非常多的人。我们今天参观了晚间的阿姆斯特丹，明天白天的时候我们再回来，肯定别有一番风味。不知道这艘船开到几点？现在11点半了，还有人上船呢。回到来了，晚安，明天见。